与蚁人近距离接触。电影公司送两天一夜套装行程。保罗·路德又与伊凡·杰林·莉莉将来台会粉丝。迪士尼提供。漫威影业自2008年推出《钢铁人》上映至今，十年来每部电影票房和人气居高不下。为回应台湾粉丝一路以来的支持，漫威特别选择首集在台表现亮眼的蚁人与黄蜂女作为演员首次来台宣传的电影，由导演派顿·瑞德领军，男主角保罗·路德、女主角伊凡·杰林·莉莉携手登台，将于6月13号晚间6点在国家级的两厅院广场与粉丝相见欢。除了红毯见面会开放给一般民众参加，更加码赠送粉丝两天一夜食宿交通全程免费的蚁人套装行程，十名忠实粉丝有机会参加两天一夜的蚁人套装行程，全程交通住宿皆免费。除了能抢先观赏蚁人与黄蜂女精彩片段，还额外拥近距离接触明星的机会，前所未见的好康内容。详细讯息可上活动网页查询 https://goo.gl/。蚁人与黄蜂女故事接续在《美国队长三：英雄内战》之后，史考特·朗恩因为参与了内战被抓，戴上电子脚镣居家监禁。在父亲和蚁人两个角色中左支右绌，眼看刑期终于快服满，皮姆博士和何普又带住危急的任务找上门，史考特不得不再次穿上蚁人装束，打击黑暗势力之余，还要学习如何与搭档一起出任务。蚁人与黄蜂女将于7月4日全台上映。忠实。